年找寻却难寻铀矿的踪迹，大胆突破传统理论的束缚，地下矿床出现端倪。敬请收看《走进科学》《铀矿发现记》上集。内蒙古自治区鄂尔多斯盆地的北部，在这个区域发现了中国迄今为止最大的铀矿床。可是在2000年以前，对铀矿勘查来说，这里曾是一片不被看好的土地。在一处丘陵地带，一台钻机正在昼夜不停地向地下掘进。目前呢，我们是在做鄂尔多斯盆地的一个铀矿勘探的工作。这个钻机呢，目前在取咱们这个岩芯。在这里，勘探的深度已经将近地下800米，勘探工人正在将采集岩石样本的岩芯管提上来。以目前的深度计算，要把最下端的岩芯管提上地面，起码要1个小时以上。想看到新鲜的岩石模样，还需要一段时间。通过咱们这个钻机的岩芯管，把咱们地下岩层的这个岩石取出来，我们就是所谓的咱们这个岩芯。我们现在去看一下这个岩芯。这个呢，就是咱们钻机取出来的岩芯，也就是咱们这个地下的沉积层位的一个岩石的一个情况。圆柱状的岩石样本看上去质地并不坚硬，在鄂尔多斯盆地，铀矿主要集中在这样的砂岩之中。而咱们这个砂呢，其实是十字旁的砂，就跟咱们大家平时用的三点水一个勺那个砂还不一样。为什么咱们用这个砂呢？就是因为咱们这个砂岩其实是一种岩石，它是经过了咱们这个成岩作用之后形成的一种岩石，但是它跟咱们平时看到的石头呢还不一样，因为它更疏松，质地更加疏松，然后更容易碎。地质人员只要用地质锤一敲，岩芯就被敲开了。砂岩中的铀矿用肉眼几乎是看不到的，只有在显微镜下才能分辨藏身在碎屑缝隙中的铀的身影。碎屑颗粒周围有大量的孔隙，这里是铀矿生长的空间。电子显微镜图片显示，灰色大块的是碎屑颗粒，黑色的部分是孔隙。在孔隙壁上，这些白色发亮的就是铀矿物。在鄂尔多斯盆地寻找铀矿的队伍，是中国核工业集团公司麾下的核工业208大队。他们可以说是一支我国铀矿勘查的主力军。中国的核电技术发展迅速，核电站所需的核燃料都是从天然铀转化制造出来的。核工业208大队为核电铀资源保障做出了重大贡献。208大队在广东韶关建队，辗转到内蒙古后，在阴山脚下一个叫白燕花的地方安下了家。如今大队已经搬到了包头市内，这个曾经的队址依然作为教育基地保留着。每隔一段时间，大队会组织年轻的队员们回来看看。2019年春天，大队共青团组织活动，受邀重返故地的这位老人，是原水文勘探的副总工程师王成。
在包头市区的单位宿舍，我们拜访了这位年过八旬的老先生。王成老人喜欢花，虽然多是普通的草花，他却乐在其中。交谈刚一开始，老先生对油矿的称呼就让人印象深刻，他用的词儿是有用金属。只要是外系统的，哎，有人问了你们干啥的，我说我们找金属店。找什么啊？我说找，见到啥找啥，反正有用的金属我们都来。就是这样，这样子逐渐的，就是后来我就是有时候对外 有时候有一些文字性的一些东西啊或者什么呢，我就用这个有用金属代替油，也代替别人文章里边文献资料里边出现的 X。 我觉得好像用 X 的话呢，总让别人去想，去想啊，去想。我用说有用金属的话呢，我就很普遍，别人大概也就不想。咱们建国以后搞这个油矿，找矿呢，那保密程度相当的高的。我一参加工作，第一件事儿就是保密选试。在我参加工作之前，这是我听说的前面的一些同志们告诉我的。一开始咱们用的这个仪器呢，是前苏联支援咱们的，咱们买人家的过来的，就是伽马仪。他那个呢，胸前是背着一个小箱子，操作台，操作箱子，然后有一个线连着，是叫探头。就这个玩意，咱们的找矿人员背着这个仪器上山找矿，后面还要跟一个警卫，荷枪实弹的警卫。这警卫呢，他不能离这个找矿员太近，不能看他的操作台去，要走在屁股后面，要保持一定距离。哎，保持一定距离。原先勘察的油矿一般都是硬岩型油矿，主要分布在山区。找矿员手持伽马仪进山，直接探测露出地表的岩石。就是这个，我提着这个探头走，快接近那个时候的话，这耳朵里就首先就有反应了。突然间就是本来是嘎巴嘎巴嘎巴这么响吧，哎，到了那接近了的时候呢，然后这就是嘎嘎嘎嘎嘎嘎嘎开始就什么了。等到再把探头要拖到上面的话，那就更响了，而且这操作台上的指针啊就啪打上来。这赶快拿有一个有个记录本呗，赶快记下来什么地方。然后这时候的话，找矿员啊就要在这个地方拿地质锤啊，不管再硬这个岩石，要在这个地方敲啊敲啊敲，敲出一些痕迹来。这种找矿方式其实并不是盲目的，它是由飞机上的放射性测量仪首先测到地表的异常点，再根据坐标设置样线，剩下的就要靠找矿员两条腿走了。队员们称它为就点找点。多年来，尽管伽马仪器在不断更新，但是找矿方式并没有多大改变。用伽马仪徒步找矿虽然辛苦，但效果直观。而今寻找砂岩油矿方法已大不相同。在王成看来，尽管现在勘探方法以及工作条件改善了许多，但是有些原则是不能变的。咱们内蒙发现了一个世界级的一个大型矿以后，不是报纸上也披露了，广播也
向全世界广播了。这我儿子呢，因为也是同一个系统的，所以他也很感兴趣，就打电话来问，啊，是不是你们2008这个发现的呀？我说是，因为这也是事实。在哪儿啊？我说在内蒙古。为啥我不说具体地方呢？这因为我从确实是从参加工作那一开始啊，这个脑子里边已经存下来。我管不了别人，但是绝不能从我这儿心。心里说重了一点的话，搞不好就是犯罪。所以我特别注意这一点，就是儿子来打电话，同一个系统的打电话，我也按报纸上说的。以后随着找矿工作的逐步展开，鄂尔多斯盆地的名字也见诸报端了。砂岩型油矿与之前寻找硬岩油矿不同，用伽马仪从地表是发现不了的，这是因为油矿的放射性强度会随着距离加大而锐减。随着距离拉远以后，它的这个数值会急剧的下降。嗯，再远就是一直在下降。当那个距离的话大于1米以后，它的数值的话基本上就是和普通的环境值是一样的。砂岩油矿一般埋藏比较深，地表放射性测量是测不到的。通过钻探获取地下的岩芯是目前最有效的找矿方法。彭云彪，核工业2008大队的总工程师，他在砂岩油矿成矿理论上的创新是2008大队在鄂尔多斯盆地北部找矿成果上实现重大突破。我们国家找砂岩油矿应该主要还是从90年代的初期开始的，因为前苏联和美国在上个世纪70年代到80年代的时候发现了这种大量的砂岩性油矿床，他们叫沉积氧化的砂岩性油矿床。这个听起来陌生又有些拗口的层间氧化带砂岩型油矿床一般形成在沉积盆地里，但是油的源头是在山上。因为山上它有好多岩石，岩石里边它就含这种正式架的油的这种固态情况下的这种油，它大气这样的含氧的话，它就会把正式架的油氧化成正六价的油，氧化成正六价的油，它就随着这个大气降水，它就往由高处往低处流，它就随着这个沉积物就流到这个盆地里边。然后在盆地里边，咱们沉积岩里边，它有时候有的部位它是还原介质特别高，比如说黄铁矿、碳化质物碎屑等等这些东西，它是还原性质的。它也就是说碰见正六价的油，能把它改变成正还原成正四价的油。这样它就又还原到正式架的有固态以后，它就又沉淀下来，它这就成矿。鄂尔多斯盆地是我国第二大沉积盆地，然而在最初根据传统砂岩油成矿理论，这里并不被看好。盆地四周的山区作为油的来源，地质术语叫石源区。在鄂尔多斯盆地北部阴山山脉的大青山被认为是砂岩油矿的来源区。从大青山向南要进入鄂尔多斯盆地必须经过黄河，而盆地里要形成油矿的话，黄河似乎成为了难以逾越的天堑。根据现在的地质现象，因为有黄河断线的存在，所以说北部石源区大青山的涵养含有水，它补充不到鄂尔多斯盆地，它流经黄河以后它就顺着黄河流走了，
所以说按照传统三叶性油层块理论，它要形成三叶性油矿床的必须要有一个统一的补进排条件，而我们现在它来自于石园区的水还有水流不到鄂尔多斯盆地，就意味着它不具备形成三叶性油矿床的地质条件。春天的风沙遮住了远处的大青山，据说晴天的时候站在黄河边就可以清楚地看到山脉的轮廓。眼前的黄河横在山脉与盆地之间，在黄河的南岸就是鄂尔多斯盆地。如果说按这个横断面，这个横向上画，那就是这样的，这就是大青山的银山山脉。啊，银山山脉下来以后，这是黄河，然后这就是鄂尔多斯盆地。这边都是鄂尔多斯盆地。对，这些都是鄂尔多斯盆地。嗯嗯嗯。这样的话，你大青山下来的涵养还有水，你流到黄河以后，顺着黄河就流走了。它补充不到鄂尔多斯盆地里边，就被这个黄河给隔断了。隔断了。一般认为，由于黄河阻断了油源，鄂尔多斯盆地几乎没有可能形成大型油矿。还有一点更为关键，要找砂岩型油矿，必须要有明确的找矿标志。根据传统砂岩油成矿理论，油元素在随着水迁移的过程中，在流经的砂岩岩层会形成红色或者黄色的氧化带，那里的岩石就会带有颜色。砂岩颜色的这种变化呢，它是孔隙中这个矿物转化的一种结果啊。当我们来自于造山带地表的这种流体啊，富氧的流体通过下渗进入地下，进入砂岩之后呢，那它富氧，它就会发生氧化作用。那你比如说这里边的一些黄铁矿就会接受氧化，氧化的结果呢，就会使它里边的一些二价铁变化为三价铁，三价铁呢就具有丰富的颜色了，你比如说红色或者黄色。那这种含三价铁的这种红色和黄色的这种流体呢，它就会污染孔隙啊，污染孔隙。当它污染得很严重的时候呢，它就像我们的碎屑颗粒的外表呢穿上了一种黄色的或者红色的一种衣服，所以岩石呢就变成了红色。在这个过程中，水中的油元素会渐渐沉淀下来，逐渐成矿。所以如果发现红色或者黄色的砂岩，那么油矿的位置也基本可以判断出来。这个红色岩石和黄色岩石我们它通称为氧化带，实际上我们找矿的标志就是红色和黄色的氧化带。如果说你这个盆地里边你不发现这种红色和黄色的氧化带，那你基本上认识它是不成矿的。如今通过钻探取上来的岩芯根本就见不到红色黄色的砂岩，如果连找矿标志都没有，怎么会有油矿呢？鄂尔多斯盆地通过前人的一些资料进行综合分析观测的话，它是不存在这种红色和黄色的氧化带的，所以说这是前人不看好鄂尔多斯盆地最主要的原因。之前寻找硬岩型油矿靠的是直接探测岩石的放射性异常，这个地方是个高点，平均34，高点能达到38。啊，这个地方38、39，最高能达到42点，这是个高点。而今要勘探深藏地下的砂岩油矿，只有通过钻探。现在咱们鄂尔多斯盆地最直接最有效的找矿手段就是咱们钻探施工，因为我们现在发现的油矿床每长100到700多米深，这样的矿床它在地表没有任何反应的，我们平时通过航空放射性测量或者地表放射性测量发现的放射性异常，
它跟我们现在的油矿场没有承应上的联系，所以说它对我们鄂尔多斯盆地沼矿它没有任何指导作用。如果没有明确的目标，打再多的钻孔也如同大海捞针，必须确定沼矿标志才能实现突破。鄂尔多斯盆地是一个能源型盆地，当地有一句顺口溜，说这个盆地是扬煤吐气，因为这里盛产羊绒，还有煤、稀土和天然气资源，而这些深埋地下的能源对砂岩油成矿应该是有利的。鄂尔多斯盆地从六七十年代一直在找石油，一直在找煤，还有水文部门找水，这样的话不同的部门它积累了大量的钻孔资料和岩芯。由于煤炭等资源的勘探也需要钻孔，大队决定借用不同部门的钻孔资料自己重新编图研究。在绘图过程中，一个意外的线索浮出水面，红色砂岩零零星星地出现了，它们数量不多，被大面积的绿色砂岩包裹着，而这个红色的岩石似乎预示着什么。一般在盆地靠近边缘的地方容易找到一些出露地表的地层，地质人员叫它露头。我们就到这个鄂尔多斯盆地北东部的神山沟去找这种岩石露头去观测，但是我们还真还找着了，就是找到这种绿色砂岩里边发育这种大量的红色的岩石的残留体。绿色砂岩在鄂尔多斯盆地中比较常见，它质地疏松，相比之下红色的砂岩显得要硬多了。这次地表调研肯定了彭云彪他们之前的认识，绿色砂岩应该是经过改造后变成绿色的，而红色砂岩因为胶结程度高没有被改造，保留着本色。绿色砂岩实际上就是原来的红色和黄色的岩石，也就是说是氧化带，就是通过后生这种还原流体的改造把它改造成现在的绿色。地层间的红色砂岩揭示出大家一直找不到的那个红色砂岩氧化带，如今变成了绿色。我们把钻孔柱状图上那个绿色的砂岩，我们就把它大胆的缺成氧化带，确立了沼矿标志。只有通过钻探取样才能验证这个认识。在2000年秋天，大队将鄂尔多斯盆地北部的造火壕地区作为重点突破区，打下八个钻孔。这一带地下的氧化带相对要浅，当钻机打到地下100米到200米之间，油矿终于被发现。大胆尝试，出战告捷。接下来，在中核集团和中国核工业地质局的统一部署和大力支持下，鄂尔多斯盆地油矿勘探工作大规模展开。在这个我国第二大沉积盆地里，发现仍将继续。标志性的砂岩为什么换了颜色？黄河又提供了什么样的线索？理论的创新终于取得不同以往的收获。敬请收看《走进科学》，油矿发现记下集。